你知道这种事开始了就没有回头路，他迟早会发现你的过往，然后鄙视你、唾弃你、谩骂你。在你的美貌和肉体还值钱的时候，你应该知道什么是最优的选择。我想继续了，你想好了吗？死者王小萌，19岁，玉清学院大二学生，成绩优良。 大一下学期母亲生病，因家庭条件有限，曾向他爸提出过退学，被他爸劝阻下来。他爸说从4个月前开始，小萌都会定期转钱给家里，数额不小。是他杀的，这污垢不除啊，恶心你不干净。昨天上午他说他不太舒服，中午回来人就不见了。每次都发现他翻来覆去的。尸体这学校环境很差劲，死亡时间可以确认吗？大概是在晚上。监控查看吗？说是系统出了问题，暂时看不了。 死者身上无明显伤痕，根据口鼻、菌状泡沫及体表初步断定是生前入水溺死。她怀孕了，她的子宫里有个约11周的胚胎。你说你没有破坏母，发生过性关系？我老公，没事吧？哈！你干嘛呀？我讨厌我爸。 那你知道汪小萌怀孕了吗？我早就不能生育了。难道是王小萌毁了她，因为她让我觉得恶心？我不想隐瞒了，我想说出来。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昨天怎么动我说的？突然到这儿来就翻供了呢？我问你是不是她给你钱了？我是真没看清。 王小萌是什么样的人？他看着不好接近，我们玩不到一块儿。真的不太熟，班上人太多了。之前还送过我们每个人糖果。那你们没吃吗？有人看到他那个视频了，觉得有点脏，然后就放回桌子上。你说我们不想跟他玩，是我们根本玩不到一起。看不出来，可以排除事实，死后入水。这个事儿跟我们学校真没什么关系。其实是学校开除王小萌。 我认为徐正走神经病，你们还想让我怎么？王小萌是你知道的，你出息！早知道他被别人包养了，你是不是强奸了王小萌？为什么要强奸对象？我说的还不够清楚。被骗，做不做取决于你。站住！你为什么骗我们？